我发现我爸爸蛋上的皱纹又多了不少。这可是你写的作文？是的，你还好意思点头呢？我给你读读哈。我的爸爸马上年要过完了，我爸爸又开始亡了。我要亡了呀！他一亡就没有时间陪我了。那是忙，不是忘。忙要加个竖心旁，加竖心旁才叫忙呢。忘，你想让我没有呀？想让我走呀？送我走可是的。我发现我爸爸蛋上怎么蛋上？你别笑。我发现我爸爸蛋上的皱纹又多了不少。你不要笑，我教育小孩呢。儿子，你真有才。那是蛋呀，那是脸。你不会写字，你用拼音代替不就行了吗？你不会写，你还往上面写？你写拼音，那老师不是教你了吗？都乐言脸，蛋上的皱纹多了不少，看上去比以前长老了很多。怎么长老了很多？那不是苍老吗？苍老了很多，怎么长老了很多？用拼音带几个字的？马上给我写着，写没有了。本来我爸爸是一个非常禽兽的人，我怎么又禽兽了呢？那叫勤奋，知道吧？勤奋的人，可懂啊？什么禽兽的人？回到家里，他会帮助妈妈做家务。说的对。妈妈也会关心爸爸。这个写的不错哈。这写的是对的，知道？叫爸爸偷人。怎么又叫爸爸偷人？那是叫爸爸，妈妈叫爸爸叫爱人，知道吧？妈妈关心爸爸叫爸爸爱人。你妈格局有那么大呀？你妈会叫我就偷人呀？你有这个想法呀？啊？有亲母必有妻子，可知道？我跟你讲，小孩能写成这样就不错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儿子？有亲母必有妻子，也不能怪你，可知道？你说谁的？啊？好的怎么不遗传你妈？你看你，真有话题。你打谁的？你打谁的？给我过来！给我过来！过来！